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这个菜肴呢，叫蜂蜜芳香醋烧鸡腿。它的做法呢非常简单，而且这道菜呢也是瑞哥和他的家人最喜欢的一道菜肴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先把食材来处理一下。我们把洋葱1分为2，然后呢，把这部分干的去掉，把洋葱呢切成洋葱丁。 在这里呢，我准备了2种颜色的小西红柿，因为它颜色让它做出来以后呢会更漂亮。那么大家如果要是只有红色呢，就可以使用红色的这种小圣女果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小圣女果呢，把它1分为2的切开。那么现在我们把食材准备好了以后呢，我们来把酱汁准备一下。这道菜最重要的就是这个酱汁，因为它的味道会 让这个鸡腿特别好，特别入味儿。它的口味呢，基本上就是这样酸酸的，然后有一点甜甜的，还非常有滋味的这种。那么首先我们加一些芳香醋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加一些生抽酱油。在这个食谱最后呢，我给到大家的方子呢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喜欢的口味来呢稍微调整一下。然后呢，在这里我们加上这个质量特别好的蜂蜜，来上这样2勺。 因为我们希望这个口味还是有点甜甜的，然后在这里呢还有这个黄芥酱，我们把它加进来，把它搅拌均匀。好了，我们所有的准备工作做好了以后呢，现在来把这个大鸡腿煎一下。锅里面放上一点点橄榄油，不要放特别多，因为我们这个鸡腿皮外面有非常多的一个脂肪，所以说不要把这个橄榄油倒的特别多。然后现在锅热起来了。 我们把这个鸡皮向下放在锅里面，然后我们保持中火偏小的这样的一个火力呢，把鸡腿煎成2面金黄色。煎的时候大家稍微注意点，不要这个油溅到自己，还比较危险的。现在已经过去4、5分钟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鸡腿的2面呢都被煎的焦黄的，看上去已经非常诱人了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大鸡腿把它拿出来。 我们先把它放到一个盘子里，然后呢，现在我们把这个火关最小火，我们把这个洋葱放进去，然后呢，多放几瓣大蒜。我们找一把铲子呢，把这些食材煸炒一下。等我们的洋葱和大蒜都炒出香味来，然后这个洋葱变软了以后呢，现在呢，我们就可以把 这个鸡大腿把它放回去了。那么这时候呢，我们还是继续保持这个最小的火。我们把这个鸡腿呢，把它摆在锅里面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面的汁水呢，大家不要倒掉，然后就把它浇在里面，这是非常美味的高汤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就把漂亮的小西红柿放进来。 不同颜色的西红柿，把它放进来。现在看着已经非常诱人了，而且很漂亮。这道菜在这个西方国家呢，也就是说一锅这样的一个叫 one pot dish， 也就是一锅出的这样的一个菜肴。那么它的做法都是非常简单，里面有酱汁，然后有肉有菜，拌着米饭吃，拌着面包啊什么的都非常非常好吃。然后我们把刚才做好的这个酱汁呢，把它倒进去。 非常诱人，现在看着，迫不及待的等待我的午餐了。然后最后呢，大家不要忘了，就是把这个迷迭香放到这里面就可以了，放2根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撒上一点点盐，还有黑胡椒。然后呢，我们盖上锅盖。 用大火煮10分钟以后呢，转中小火煮20分钟，那我们的菜肴就做好了。我的鸡腿呢，在这里已经用小火烹饪了差不多20多分钟了，现在已经闻到非常香的味道了。那么现在我们怎么做呢？我们要把这个刚才剩下的一些小西红柿呢，再把它放进去，因为之前放的西红柿呢已经变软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漂亮的小新鲜的西红柿呢放进去，
把它稍微搅拌一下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主要是让它看起来更漂亮，然后口感让它在你吃这个浓郁的酱汁的时候呢，它有一丝丝这种比较新鲜和 fresh 的这种口味，然后在你的嘴里是非常棒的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要把这个迷迭香拿出来，把这2个迷迭香找出来。我的蜂蜜芳香醋烧鸡腿就做好了，在这里看到的颜色非常鲜艳，而且很浓郁。我准备好的米饭呢放在盘子里，然后放了一个大鸡腿在里面，然后这时候呢大家就可以浇上里面非常浓郁和鲜美的汤了，浇在鸡腿上也好，或者是浇在你的米饭上也好，是非常浓郁的，现在我嘴里的口水都流出来了，一边说一边流口水，非常棒。其实大家呢也可以把这个菜肴呢变成鸡翅，也可以鸡翅根儿都可以。因为这道菜肴呢是瑞克他家人的最爱，所以说呢，今天让瑞克来尝一尝。因为我们在澳大利亚呢也做过这道菜，受到妈妈、爸爸还有家里所有人的喜爱。这道菜是非常棒的。Yes. Have a taste. Hello, YouTubers. It's same taste. I've been smelling this all day, Yeah. haven't I? Is And it now good? I get to taste it. Yeah. Fantastic. I need some Looks, sauce on it. looks beautiful. Yeah, it's good. Try. Good. I can taste the balsamic vinegar. Yeah. It gives it a nice tarty taste. That's really lovely, darling. 这个 balsamic vinegar 就是这种咱们说的是芳香醋。芳香醋呢，这么一小瓶也不贵，大概是20多块钱。它可以用来做沙拉呀，或者来做鸡腿呀，还是非常非常棒的。There, you have a taste. OK. Delicious. Yeah? 那鸡肉非常嫩，真的是超级棒。Very good. Great. 带着这个是不是到你的厨房试试吧？ Give it a try.